好，接着我们要来示范，我们钥匙建立之后，我们为了以防万一，所以我们要做我们自己私人钥匙的备份。好，那备份的话就是，选择你要备份的钥匙，然后选择 file，然后 import secret keys。好，那可以选择你要放的地方。好，比如说我们需要放，这边，那可以给它一个名称。比如说，我们这个名称是这样，啊，表示它是私钥，啊，好，那我们存档，然后确定没问题之后，我们按 OK，那它会说你的密码是多少，啊，那就输入建立这只钥匙的时候的你建立这只钥匙时候的密码，好，那它就会说啊，已经汇出了，好。那这时候你就可以把这只钥匙备份到你想要放的地方，以免说钥匙遗漏，你的档案解不开之类的。好，那所以这是私人的钥匙。那第二种情况是，你想要给对方公开的钥匙，叫做公开金钥。那我也把它，其实我会把它说它是一个公开的锁头，就是说你可以把这个锁头给对方。那对方就可以利用这个锁头把档案加密之后丢给你，你就可以做解密的动作。那这样的话会很安全，所以这个方式呢，一样是选择你要给对方的公开的金钥了哈。那选择 File Export，那一样选择要存放的地方，比如说是这里。那给他，比如说我们是给他一个叫做。然后选的是 public，表示这个是公开的，谁都可以拿，谁拿去都没关系。那只要拿到这只，那这个锁头公开的锁头的人，他就可以利用这个锁头把他的资料加密之后丢给我。哦，那丢给我的时候，我就可以利用我自己的私人的钥匙去把这个公开锁头加密的资料去做解密动作，所以我们就把它。储存，好，那这边就会有一把是我自己备份的私人的钥匙，然后这是一个公开的锁头，是可以给对方的，给别人的，好，这就是汇出的动作，会有两个不同的汇出的应用。